两人刚上地铁，我手机响起，看了一下竟呆住了，一个蓝牙连接提示。我抬头看了看新闻，他并没有拿出手机，见我如此望着他，以为我在感慨之前的缘分，对着我甜甜一笑。顿时我便如沐春风下，整个人都暖暖的。我随手按了一下接收，没有看就塞进了口袋中，暗想难道还有这种缘分发生？我与新闻并肩坐着，地铁开动，惯性的引力将他身躯向我推进，接触到他的身体了。顿时我有种全身发痒的感觉，他那熟悉的体香又缭绕在我的鼻息间，馥馥的，柔柔的。我有点醉了。新闻抬头看着站台指示灯，细声说了一句话，由于地铁的声音我听得不大清楚，我笑着摇头示意听不到。于是他靠近我的耳际，谢谢你。他吐气如兰的声音引爆着我，我极力克制自己的亢奋，颤道不明白，可以解释吗？他接着说，你知道吗？坐地铁不光是个过程，还可以看到这个城市的千景万象。你可以见到联袂的情侣，也可以见到孤独的旅人，还有褴褛的老人，各种身份的人都可以见到，感觉就像进入了一个缩小的世界，却能从每个人身上折射出整个世界，然后更加深切地体会到自己的存在并非那么虚无。总之，我要谢谢你陪我一起。我低声回道，没什么了，不用这样谢我。不过，你有没感觉过，两辆地铁擦身而过时，对面车厢中的人，也许就是你前世的恩人、仇人、夫妻、朋友，而每个人的身体里面都有一个灵魂，一个故事。你如果与其邂逅，就说明缘分终成正果。新闻点了点头，他的脸距离我只有几厘米。我想，如果地铁急刹车的话，我会毫不犹豫地吻上去。不知不觉，地铁很快就到了我那站，但我又怎么放心让他一人回家，便坐着没有动。新闻道，你家到里？我摇头笑道，没事，反正很近，送你一程吧。新闻没有拒绝。听着列车的报站声，我陡然有种立地成佛的感觉，深知与他的感觉，或者说感情，又更深一步。看来老天总算是可怜我以前的凄凉，才赐予我幸福生活，真是举头三尺有神明啊。出了地铁站，新闻说他家离此处不远，所以我陪他一直走到他家楼下。他对我笑道，要不要上去坐坐？我暗想，既然已经来了，那就上去吧。不过这个小区算是高级住宅区，少说一套下来也要上百万。我开玩笑道，会不会被你家人赶出来啊？新闻啐道，我爸妈还不至于把我朋友赶出来呢。我一听他家人都在，心中涌起一丝担忧。今天我只穿了一件夹克，下面是牛仔裤和球鞋，一看就是民工模样，这样上去真是有点担心。犹豫了片刻，我道，呵呵，还是下次。新闻见我如此说，也没有说什么，转身拿出钥匙开门，而我的看着他准备开门上楼，心中还是有一丝期盼他会有所动作。果然，他开门后背依着门，谢谢你送我回家，能问你一个问题吗？我奋起精神，准备迎接今天最后一个问题，笑道，你说吧。新闻笑道，这问题我写在记事本里，我用蓝牙传给你，但你要答应我，要回到家看，要么就在地铁上看。我俩各自掏出手机，他发送，我接收，两人对视几秒后，各自笑着离别，走出他家小区大门。秋风吹至，我浑身一凉，好像刚刚还不觉得呢。我心里甜蜜了片刻，不免惆怅万分。我只是个社会地层小人物，真的可以配得上这个有车有房的富家女孩吗？坐在回程的地铁上，我没有拿出手机，有点害怕其中的内容，不是害怕新闻在里面说什么话，而是害怕他说的会让我接受不了。回到家中，我躺在床上，
手机就放在枕边，看了又看，终究是拗不过自己的好奇心，心想反正都是要看的，该来的始终会来，那就看吧。打开手机，进入文件夹，看到居然有2个记事本，想了想，对了，其中一个应该是与新闻上地铁时接收到的，很奇怪是谁发给我的呢？无疑，我知道我打电话你可能不会接，只能学着当初你认识那女孩的方式来跟你解释。你昨晚在酒吧见到我与谭其伟，我就知道你一定会误会。你还记得那晚我给你发短信要你陪我一起逛街吗？你没有回我的短信，而到了第2天，我一个人逛着街，谭其伟就打电话过来，问我晚上有没时间。你是知道的，他属于业务部，而我们属于计划部，很多事情都是要经过他的批示和联络。自从知道你倾心于那个女孩后，我就感觉与你在同一个办公室很不习惯，就想换个部门工作。唉，甚至我都想离开这个公司了，因为谭其伟那个部门缺助理，所以我想过去，也因为这样我才会答应与他一起去酒吧。但我没想到居然会碰到你。到了今天上班，我看到你写的那阙词，我知道的，你心里面一定有我的。这个记事本上的话并不能将我的心思全部告诉你，我希望你当面听我解释。另外，今天我哭了，我记得你说过不喜欢看女孩子哭，真的对不起，这个习惯我会改过来的。虽然我知道这很难，但我尽量会让自己学会不哭，尽量不哭。李若看完后，尤其是看到最后一句话，我有些感动，不禁眼中发红，仿佛此刻李若在我眼前轻咬着唇，哀伤地轻泣着。我冲进浴室，拧开热水器，对着自己的头部和身体一阵喷洒，也没管是否脱衣服，我只知道脸上的热泪混合着热水悄然滴落，体内的温度与热水结合，仿佛有个紧握着的拳头狠狠地砸在自己的心口。这个李若何时让我感到心伤了？为何我与新闻甜蜜过后，心会被这个记事本击得破碎不堪？我恨自己的心软，恨自己的多情，恨这个老天。重新拿着手机后，我没关掉李若的记事本，也没看新闻写给我的记事本，躺在床上，将手机轻放在头边，睁眼望去，李若的那句尽量不哭，使我知道今晚熟睡的我一定是泪流满面。隔天我没有去上班，独坐在沙发上，外面晴朗的天空在我看来却是一片阴霾。给顾大人打了个电话请假，电话里他说李若也跟他请假了，然后抱怨手下没人工作。我苦笑了几声，向他保证以后绝不会随便请假。顾大人安慰了我几句，叫我把私人事情处理好。每个人感情彷徨的时候，喜欢找一些事做来掩盖这种心情，例如重庆森林李金城武不停地跑步，又或者同居密友李郑秀文不停地洗刷着马桶。我也似这般进入电脑游戏魔兽世界，在游戏里拿出一堆亚麻布，站在灵魂高地的桥栏上，不停地制作着绷带。数到100下后，我纵身跃下，骨碎的声音响起，我大笑着站起身，关掉电脑。我想我有点神经质了，拿起手机，里面还有一个新闻的记事本，犹豫了片刻，还是打了开来。无一，问你一个问题，但在这个问题前，我想告诉你一件事情。与你见面后，我很矛盾，原本自己期望浪漫交错，还是因我们俩的好奇而打破了。我本想与你在山顶见面后就结束这段感情，可见到你后，我却对你又产生了好奇。你不说话的时候有点落落寡欢，就算是开心笑的时候，我也会看见背后的忧伤。你曾经说过，这个城市的每个人都不知道在为什么而活着，在努力达成目标后，得到了什么，失去了什么。
我的问题就是，可以让我多了解你一点吗？新闻，眼前似乎两条大路，路的尽头各自站着两个女孩，一个是温柔清新的李若，一个是娇媚华丽的新闻。风吹过来，李若娇嗔抗议道：“还不给我过来！”新闻浅笑轻语道：“你看，秋天的云彩总是那么淡雅。”浑浑噩噩地过完这天，两个女孩对我的青睐使我沉思了很久，但苦无对策。唉，我开始怀念那些加班的日子，不用浪费这么多脑细胞，只是单纯的打报表、打电话，然后回家睡觉。